影片开始前记得帮我按个赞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有这个俏皮松鼠签到簿可以领咯。登录第二天可以领到这个枫叶的头饰。第三天是新币宝箱。第四天是绿色卡片包。第五天有抽奖券哦。第六天是金色卡片包。第七天是松鼠玩偶，感觉超可爱的哦。接下来戴起来给你们看看咯。结果这个发型居然会破图，傻眼耶。这个辫子发型就不会了哦，戴起来很可爱。那大家一定要记得上线来领哦。再来有超贵的礼包要开箱分享给你们看，是这个高档的敞篷车，有这个汽车展示台，还有一个名牌，还有赠送300颗钻石哦。本次的开箱是由总裁所提供的哦。速度有6，加速器是15，两个人使用的。那这台是白色的。两台外观看起来没有不同，只是改了颜色而已。黑色这台声音是这样的哦，白色的是这样的。这台是黄色的跑车，这一台是粉红色的跑车。这台声音就比较吵一点了，给你们参考咯。两台晚上的灯光看起来是一样的，真心觉得新出的这台黑色的应该要设计成不同的才对啊，看起来只是换了个颜色而已。速度也都是一样的哦。接下来带你们去找橡果袋咯。第一个在广场的这棵树下面，再来是游戏厅旁边的电话亭，在鬼屋里面也有哦。然后在这个热色桶的上面，然后你就可以来领这个免费的卡牌咯。后面的奖励之后会再分享给你们看咯。再来要带你们去找蜥蜴咯。首先在露营场，这一只是王冠黑珍珠巨蜥，这只跑超快的。这一只是彩虹飞蜥。再来还是在露营场，树下有一只红色的蜥蜴，这一只是王冠红色豹变色龙，抓蜥蜴的时候要很慢的靠近哦，像这个样子。远方树上就有一只绿色的蜥蜴咯，这一只是绿色豹变色龙。再来这只是圆头蜥，是在广场抓到的哦。这只是红刺尾鼹蜥，然后有这个蜥蜴的饲养箱，有小型的、中型的，还有这个大型的。
这个大型可以放五只。小型的只能放一只，中型的可以放两只，接下来特写给你们看看咯。两只变色龙都是会动的，不过只会点头，希望之后可以设计成在里面睡觉啊吃饭之类的，看起来会比较有趣一点咯。你们看这只趴在树上的，如果它会吐出舌头的话会更好玩啊，对吧？小型只能放一只，感觉它好孤单哦。再来分享所有蜥蜴的出没地点给你们看啦。首先在广场有圆头蜥、豹纹手工、彩虹飞蜥、白化豹纹手工、蓝色豹变色龙、结角手工、红刺尾岩蜥。再来是在市中心的有迷你变色龙、闪蜥蜴、白化败魂手工、结角手工、红眼蜥蜴、杰克森变色龙、绿色豹变色龙、豹纹手工、彩虹飞蜥。然后是在度假村的有红色豹变色龙、蓝色豹变色龙、美洲蜥蜴、阿氏安乐蜥、豹纹手工、黑珍珠巨蜥、蓝色安乐蜥、杰克森变色龙、绿色豹变色龙、南非踌躇蜥、中狮蜥、迷你变色龙、闪蜥蜴、红眼鹰蜥、绿色双冠蜥、斜纹蓝蛇蜥、结角手工。然后是在露营区的有红刺尾岩蜥、变色龙、杰克森变色龙、闪蜥蜴、斜纹蓝蛇蜥、洞穴捡狐鼠、红色豹变色龙、黑珍珠巨蜥、彩虹飞蜥、圆头蜥、中狮蜥。这些资料全部都是师傅所整理的哦，真的是非常的热心。他的抖音频道大家也可以多多去按赞追踪他哦。接下来就是你们期待的抽好友的活动了，这一次我提供10位好友的名额哦，在底下留言。第一点，你最喜欢哈娜哪一部小剧场呢？第二点，写下你的游戏名字，得奖者会再发影片来通知大家咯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记得订阅按赞咯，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